大家平安，我阿迪啦。前一阵我走去北海道的城市札幌，唔知是好运还是歹运，去撞到大雪、大雪甲大雪。我问在地人，因讲北海道虽讲是逐年拢会落雪，不过真暝落雪落甲遮尔粗，阻碍着爱情的路途，这款的情形嘛是真罕的。其实札幌的地下道是真发达，每我大饭店免行出门线冷风，都会使直通地下道。通过风景名胜，通过百货商场，通过车头站牌，通过天边海角。不过有一个条件，就是你爱找有路。像阿迪这款路名是命带过下袂落，逐日伫地下道来来去去，行唔知路。日记我是会晓看，不过路关度我是无搭话。敢若会当伫内底公山公甲强强要出山，你唔通想讲Google地图的带路伫地下道伊正讲是假路，带到你玲珑西，敢要甲伊起冤家。伊讲1公里的路途，我煞行要2万步，只好爬到路边叫Google定带路。人有烧好的地下道，我伫路边零下15度，冷叽叽寒死死酷酷，准阁袂使叫艰苦。冷风刮霜雪，对面先吹皮，雪国的风景有影水，不过我强要驾好往西归。这款天气就要每日去百货公司，食一个当地咖喱酸蚵伊死。